来，我来教你怎么换电瓶。首先第一步，我们把这个盖子打开，然后买上工具和新的电瓶。那么第一步，我们就要先把这个电瓶给拆下来。拆的过程会比较就是繁琐，你就一下一下，然后把它松开之后，你就可以把它拧下来。对，会有点黑，但我是建议你们买那个戴个手套啊。我是因为太懒了，没有拿手套。好拧吗？好拧吗？不是很好拧。哎呀！你看，那到这个地方它就走不动了，你还是得用那个把它一边顶住，顶住之后再把它这样松下来。没有男朋友的女生、女汉子们，你就可以自己尝试着换这个。不然的话，你找个男朋友也行。用手能拧下来吗？拧不下来，因为它到了这个最边边的地方了，就会出现一个扣。好，你直接把它，这个可以了啊。对，有个误区，我刚刚以为要全部拧下来，结果它是就是这样设计的，它主要是这个、这个东西可以套进去给它 hold 住、所以现在我们把它这样取下来之后，我们把这边跟刚刚一样进行拆分。松了之后就拿手这样松开它，松开它之后我们就可以试着看能不能取下来。哎，可以取下来。来帮忙把它抬起来。来，那个，好，我们把新的旧的取掉之后，把新的放进去。那么有个问题是，来，有个问题是我们得先把这个对齐，看有没有下去到，就是让它不要太甩。好。在我们拧上它之前，我们先把这个小圆片放上去。哎呀，不好开呢。它这个盒子里面，它是有两个片，一个是红的，一个是黑的。那么红的我们再放在这个正这个叫什么加号这边，然后黑的这个我们放在这个减号这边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分它的这个级。然后我们就要尝试把这个之前我们取下的东西再装上去。然后在装的过程中，你可能发现它跟原来的那个高低不太一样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就需要把它进行一下调整，给它预留出更多的空间，这样的话它才可以好好的放进去。现在还是不够空间，我们得重新再调整一下位置。帮我，看一下。好，可以装上去了。
进去，倒进去把这个领回去。哇，这个好像有点难哎。哎，我忘了哪边是进去，哪边是出去的了。我试一下，顺时针是拧紧吧？刚刚的过程比较重要，现在拧螺丝都不是很重要了。刚好的地方没有拍到，就比如说遇到什么问题，你要该怎么解决？一定要把它拧紧，不然到时候它这个垫倒不过去就比较麻烦。好，拧到拧不动的样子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再试着把这个黑色的给它上上去。差不多大功告成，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盖子给它盖上，保护住。好，我们的电瓶就换完了，然后我们接下来要测试一下到底有没有把这个电瓶换成功。现在我们就来测试一下到底有没有把它装好。好，完美。可能好奇我在换电瓶的时候用的是什么样的工具，其实只有很简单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工具，上面写的是 10mm。 然后通常你在买电瓶的时候，你换电瓶之前，你先把你的电瓶拍个照片，因为电瓶它的这个顶部它会有一些它的这个叫什么信息。你比如说我刚刚去买的时候，我跟他说我的车型号，但是他给我的是不一样的东西，所以我就给他看了我之前拍过照片的这个旧的这个电瓶上面的信息，它上面写的是35，然后告诉他说，他就给我找了这样一个，然后再我问他要一个工具，他就给我介绍了这个 10mm 的工具，非常的好用，而且很简单，就超级 easy， 你就可以自己在家里面换，不用跑去修车行呀，不用找拖车啊什么的那么麻烦。然后喜欢我们视频的朋友，或者是跟我一起学到了这个技能的朋友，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们你怎样的就是你自己尝试之后有没有成功，欢迎大家踊跃的跟我交流。